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我是石涛。今天是12月5号，结果骤然我们看到俄罗斯要进攻，俄罗斯摆出架势要进攻乌克兰。这个说法其实来自于乌克兰的总统，乌克兰的总统认为呢，大概在明年1月底，俄罗斯会进攻乌克兰，以闪电战的方式。这些都没有发生，但他就这么讲述了。明年1月底，那美国跟北大西洋公约组织严阵以待。这话不是这么说的，美国是北大西洋公约组织的头儿。俄国持续增兵，能够立刻发动这个战争，大概基本上的说法是这样：速战速决，建立了医疗单位、燃料供应线，这些都有了。他说，现在的装备可以提供前线部队使用7天到10天的，而支援部队可以达到1个月。这是，也就是说，普京表现出来概念，他可能真打，但是呢，他的目的就是阻止乌克兰进入北约，而北约在今天的状况下无力抗争。说心里话，他无力抗争，他根本摆不平这个故事。当他摆不平这个故事的时候，那你看到的场面就是束手无策。他说，采取边缘政策，无法断言普京是否真打，把局势推到战争边缘，迫使对手这个屈从。现在的军力调动让西方国家很崩溃，因为状况，俄罗斯可以在短时间内进攻，但是乌克兰也好，这个乌克兰也好，或者是北约也好，他没有能力在很短的时间内即刻就是反击的。乌克兰的国防部长说，俄罗斯的编队，昨天前星期五说的94000人。所以这是在西方呢还在讨论呢。拜登呢准备跟普京通话，普京不是习近平。普京不是习近平，所以这是一个很有趣的故事。我自己以为这件事情最终的结果，你看到的是当代西方精英文明的衰败。明年1月份进军乌克兰，前乌克兰的军方高层说，俄罗斯会将采取闪电进攻。它正好，其实正好延续到冬季，最隆冬的季节。那我想，俄罗斯有他自己的考虑，或者说那谁有他自己的考虑，普京，因为在二次大战的时候，希特勒就在隆冬的季节输给了当时的苏联，他要借助这种气候，他是否借助大疫情，我们不知道，就是什么意思？如果大疫情在西方社会当中，在现在在欧洲社会当中非常的火爆的话，就像现在的德国昨天是星期五是7万多人，那他在西方社会在处理大疫情的手法中，远远不像俄罗斯。俄罗斯到现在不封锁，没有，他从来没有封锁过。好，他面对疫情采取了很自然的状况，那普京采取很自然的状况，表现出他的价值观的认知，所以这是一个，如果他借助这个方式的话，那西方社会没有可能的，在隆冬大疫情的背景之下，西方社会不可能的。半岛电视台，克里姆林宫明年1月份会发动进攻的，那这些呢都是一种类似重复性的报道。华盛顿邮报是最早报道这件事情。多线进攻乌克兰，有10个叫营级的作战群，大概17万5千人，100个营级作战群。它的营级作战群的意思是，它可以独立作战。一个营，里面有机械化部队，有机械化连，就是类似这样的。它是一个可以独立作战、独立成型的这么一个独立进攻、独立救援的这么一个独立战争，独立的作战团体一个单位。它整个它的概念就是它的布局的概念是在这么个概念的背景之下。那也就讲说，在现在的状况下，核威胁等于不存在。
核威胁等于没有任何人敢动核武器的。大家看到就是西方社会的松散和无能为力，我个人看法啊。那另外一个，这是福克斯新闻网的，我跟大家分享，就是说你看到美国的媒体，西方的媒体是也是这么讨论的，美国正在认真对待克里姆林宫的信号，并不认为这是个虚张声势的，这是最新的，他不认为虚张声势的概念在今天的美国社会当中，美国的现今的政府当中，包括美国的情报机构，它的倾向性就是它的真实性衰败。大家在看待这件事情的时候呢，有着不同的认知。但是呢，拜登有发言，拜登说他警告俄罗斯，拜登会以最严厉的、最不可能的方式去面对这个普京，如果对乌克兰发动进攻的话。拜登用了所有的词汇，只是为了避免一个词汇，如果你打乌克兰，我美国就跟你俄罗斯开战，他就没有这个词儿。也就是说，俄罗斯敢真刀真枪，美国人和北约没人敢真刀真枪。他用了所有的词去回避有关武力的东西，这是我在我们判断当中，我跟大家解释说他就不可能了，也就变成了双方的意志对比，双方的力量对比跟国家的概念是不同的。这个乌克兰离美国太远了，那拜登在乌克兰身上，拜登家族在乌克兰身上不干净，而今天的美国政府跟媒体却共同掩盖拜登本人的东西，而普京只想要守住我俄罗斯的利益，而不是主动打击你。所以力量的背景不同，道义上的背景不同，整个给整个事情带来的整个的影响，在我个人眼睛里整个的影响也不同，对吧？乌克兰在拜登那儿有瓜葛，拜登的儿子在乌克兰天然气公司挣了钱了，但是呢，现在的政府去掩盖，而川普把这件事情在他任期之间揭开了，那媒体跟今天的美国政坛全都在掩盖这件事情，掩盖拜登家族这件事情，那也就变成了乌克兰本身想去抗衡俄罗斯的话，今天的普京，今天的拜登是出卖乌克兰利益的，出卖乌克兰利益的。当时他的亨特·拜登想去赚乌克兰钱的时候，那乌克兰新的总理去提到这件事情，就想以廉政的概念去处理的时候，遭到了拜登的威胁，直接遭到拜登。他当时作为副总统的时候，掌控了美国对乌克兰的10亿美元的援助，因为儿子的事情，他把这10亿美元给扣了。这就是今天的美国政坛，你个人有短儿，你个人做了这种龌龊的事情，然后你想去掩盖，那普京能看得起你吗？不可能，普京完全不可能看得起你的。所以这是我们现在看到的一个非常有趣，在我眼睛里非常有趣的故事。所以在这个普京的手里面，他抓了几条。第一，我绝不允许你这个乌克兰进入北约。那北约有多大胆量接纳乌克兰？而乌克兰今天的政坛是想亲近于北约，亲近于西方社会，可是这直接威胁到俄罗斯本身的国家安全。所以跟大家就是，我以为这件事情它展现出来的价值观哈，传统的一些国家利益的价值观，在普京身上，当代西方精英文明，一切以国家利益为基础来获得自己利益的。一切以国家以冠冕堂皇的名义来获得自己利益的人，这些人统治着今天的美国、英国、法国、德国、荷兰，统治着整个几乎北约成员国。那他们的龌龊在于他的人的品质的衰败，和当今民主、自由、公平、法治本身的欺诈性，都在美国大选之后和黑人命贵之后显现出来。
所以这是今天普京完全不接受的一个基础。那这个基础呢，就会促成如果这个乌克兰被北约接受了，乌克兰以这样的状态出现了，在战略上就是俄罗斯完全输掉了。那俄罗斯不干。那另外一个概念就是，乌克兰如果以这样的方式出现之后，会影响到今天，会给整个俄罗斯带来不稳定。而这个不稳定的基础是当代西方精英纵欲文明给一个试图走向传统强国的一个国度带来了威胁。所以从无论从国家的这个战争的角度啊，军事的角度，还是从国家的品质的角度，今天普京都不接受。朋友说，豪哥，你这变成了接受普京的战争的状况。我们看到的相关的所有报道，都是他的生命基点都在了西方当代精英文明的基点上。就像我们在大选的时候，美国大选的时候，我们看到的所谓主流媒体的报道，在同样一个价值观的基础上，这是问题所在。啊，这是在我眼睛里真正的问题所在。那这样的价值观是在今天的环境中是被抛，应该是被抛弃的，应该是被抛弃的。所以我在我角度看，应该是比较显而易见的。作为普京不会真打，但是呢，你要打，你要真的，这个北约接受这个乌克兰的话，他一定会打。你只要接受乌克兰，我就打。他如果他打的话，那北约出手不出手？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